关注的是这个可能有争议的修法，这是国防部在这个月的21号预告《全民防卫动员准备法》要修正草案，可能要更名是《全民防卫动员法》。新增的细项是，总统发布了全国动员令之后呢，假如说之后是因应了新闻跟不实讯息的处理，那么县市政府应对出版事业，包括了广播电视的事业，还有网际网络平台跟应用服务提供者，还有新闻从业人员，将会实施调查、统计跟编组，还有规划，并且包括了网络平台跟应用服务提供者的新闻从业人员的实施会必要管制。当然了，这样子的修法的草案现在一曝光呢，就引发了在野党的质疑。像是国民党的立委江启臣，他就认为说，修法当中并没有明确说明调查、统计跟编组的具体内容，是不是要借着《全民防卫动员法》的修法来行管制媒体之实呢？另外呢，国防部也预告了全民动员的这个防卫动员准备草案呢，修正案在第九条下诏告里头新增了讯息传播、动员等等的多项的新动员的对象，包括了里头要特别注意的是教育动员的准备方案。那其实呢，这个修法它意指是基本上是爱国宣传等精神动员的教育，但是草案里头的第16条。同时也要保有对于这个学校青年动员的服勤或是暂时导致受伤或是身心障碍的相关安置的条款，现在也就被质疑说里面隐藏的是暂时动员未役学生的参战措施。现在来关注的这个议题是健保财务窘迫，可是去年健保署的新药新科技预算22.68亿元，到了年底还是用不完，也被批评说执行率看起来是有点偏低。而这也引发病友团体还有台湾癌症基金会深感不满，批评健保署是消极以对，让很多的癌友还有急重症的患者无止境的苦等新药。对此，健保署长石从良他就说，未来新药新科技的年度预算达成率力求100%，并且要采取的是先松后紧的模式，规划多元的给付方案。很多家长都喜欢带小朋友去台北市立动物园，但是呢，告诉您现在票价可能要涨哦，因为这个票价其实动涨将近26年了。过去5年，动物园平均亏损大约是有4.8亿元，所以现在园方考量之下呢，可能会进行调整，全票一口气从60元要涨到120元。当然了，很多人都觉得，其实现在什么都在涨，门票可不可以先不要涨？可是呢，现在园方就表示说，多年来其实考量到的是民众的休闲啊，或者是户外教学等等的需求，所以才坚持迄今不得已不调涨，预计3月的时候会再举办专家学者会议，再做后续的决定。再来看到国防部的这个最新修法，有在野立委提出了不同意见。国防部预告修法，表示暂时囤积物资是要重罚，再加上要求暂时媒体必须作为通讯往来的管道，表示国防部有得到相关的情资，认为台海局势是危峻的，必须预作准备。还有国安会的秘书长也到美国去，我想台海局势一定有美国方面认为一定的危险性，我们国人要居安思危才是。就是针对万一，我们都希望永远是和平的，都希望国家永远是安全而稳定的，但是万一有侵略者要侵略我们的国家，要并吞台湾的时候，面对暂时的动员准备以及社会秩序维持，民主国家必须以法律明定之法。平时民主社会囤积物资影响物价就已经伤害百姓，平时的民主社会假错讯息对社会的分裂都已经造成伤害，何况暂时这一些的准备动作跟社会的管理工作，是为了全民的安全跟社会物资、物价、货币、金融种种的稳定，这是国家必要的。我们来帮大家科普一下咯，水神跟病毒或家中的细菌作用之后就会还原成水，不会残留也不会污染。如果家中呢有银发族、有儿童、有孕妇都适用。如果您想购买的话，当然会在快点购购买才是最划算的。